在迎神庆典前，家族成员会竭尽所能，不惜一切代价。他们总是希望这个庆典能够完美无缺，以表达对神明的虔诚和尊敬。恭送天师绕境赐福，可以说是府城特有的民俗文化活动，也是建教活动的最后压轴戏。清晨，天还沉浸在寂静之中，微风拂过，带着晨露的清新。这个时候，家族成员已经开始忙碌起来了。在祖庙迎神庆典当天，寒冷的天气并没有阻挡他们的热情和信仰，相反，他们更加坚定地相信着神明的庇佑和眷顾。随着晨曦的降临，将掀起一场震天动地的奇迹。仪式文艺表演和民俗活动也是庆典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人们可以欣赏到各种传统舞蹈、音乐表演和技艺演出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张天师的神教也就愈加近了。当阵阵锣声和鞭炮声响起，代表着张天师的到来。身穿金色法袍，双手捧持一法器。道教创始者张道陵，本名张陵，史称张天师。
3楼，是规体票费用大。这几张票到。 上性命的随时先加，继续后面了。平安平安舒服，拜。再拜，3拜，相信。结婚中央3番3楼永续新天业海生展。现场员正景天气，机场双楼，1万平有受限者的内容，再选这批。 愿景各国。恭喜我们！恭喜中原，恭喜面红旗甲，恭喜现场，好，就说，谢谢我们平安在这。谢谢。 谢谢我们平安在这，先生各位，好，我们稍微留一可以留。广汽这边，好，谢谢大家，感谢各位，大家辛苦了。蔡娇娇，关娇娇，内行。入关头24人，国光一队95人，金生顺40人，台南龙凤阁50人，新广振兴师团80人，垃圾子千手观音扇子54人，影瓮城舞蹈团12人，成功武馆60人，会仙蜈蚣阁49人，米街广安宫广安社200人，会心大龙凤阁60人，台中法天坛500人，国王会蜈蚣阁59人。 台中凤梨园143人，高雄影川堂320人，国光一队35人，满花花圈40人，大头古亭10人，龙凤阁63人，金狮镇金龙团222人，天帆清音40人，大班锣鼓24人，一格3轮车30人，京剧锣鼓车17人，马仔吹22人，和乐轩北馆76人，谢范将军30人。 左营五军堂五虎会287人，台北龙凤阁50人，斜兰社北馆62人，胡明镜蜈蚣阁46人，虎泉社40人，屏东风月阁100人，京城走门吹80人，本宫神教150人，仁济宫小法团30人。以上阵头人员已达到3200人，惊人的数字。
很上画面。目前由着高市工作人员，目前现上会港比赛。类型将车过来。 我卖前锋啊！有真有啊！来，一个咬破有食无？当精神拿出来的那一刻，一股无形的力量激励着我们坚持不懈地前进。当人们的情感达到一个高潮时，往往会以欢呼来表达内心的喜悦和激动。当下情感像洪流一样涌动，无法自持，只能以欢呼来表达内心的激情。